我今天要拍一个吐槽的视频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跟我同感呢？但是在中国看视频或者乘坐一些公共交通的时候呢，有一些声音我实在是已经忍无可忍了。比如说这个 ，nice， 还有这个，还有这种声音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。我不知道这些创作者是怎么想的，但是用这些表情包已经用了差不多10年吧，好烦，好烦，好烦的！能不能换一些声音呢？能不能有一点点创新呢？哎。